先生你好，有空帮我填个问卷吗？你好，麻烦帮我填个问卷。喂。来，饮水啦，奶油真批。来，等一下。哦，按到哦。意思啊，你自家做的，冇关系啦。意思啊，没啊没，唔好按用啦。你这样子用亚迪 U P 嘅 sauce， 只有幾時間可以買嘅？你好，阿美。安十四。你攞到亞迪嘅夾幾個吧？ What did she say? Did she like my half cup? What did she say? Nothing. 阿婆，阿婆，阿婆，你笑痛啦！我等朋友来看你呢。是买到多少钱？
来倒一倒。What'd she say? What'd she say?医生讲，阿婆请存要2个礼拜。你用飞都无同来讲，同伊讲应用班，你会停电转来啊？我要等枪安酸迄60礼拜。几啊呢？来头天啊！你中用班？用班讲啊，做嘛跟人讲法啊？有事情。无事情。
마이크 얼마 스고인 조다이.每天换一套衣服，多棒啊！时装表演很美。你再往这个角度看，不一样哦。你看看，从这边看过去，你看君临天下，一望无际，多么美雅！你看美景尽收眼底哦。你看看，阿妹，过来看来，要比看得到人家梦呢。来啦，你看。你看，要有暗果哦，暗果勾得好，做得高，将来我们的子孙啊，状元才会种得高，而且啊，家运才会步步高升哎。哎哟，迄只中国的油墨较好啦，又无隔壁脸上好打嘴鼓，附近又无邮局。妈妈，买房子比租房子好。啊，伊讲因迄穷啊吼，厝要木卡啦。然后是买那个木的。阿祖，好嘛？都在喝酒嘛？好忙啦！
校统，20班哦。哦。哦，配合呢。阿婆，翻了。哦好，阿婆吃嘛个啊？食个酱味的，本年的啦。原无爱啦。唔可以送也好朋友啊。哦。做嘛个我买配合啦，你不卡油菜也油肉，还硬买哦。阿妹，有哪你向输嘅时间，做嘛嘅唔向输？你当心咩好看上掉诶。俺温孙听佢节目嘅咧。对啊，你节目个哪里好啊？家私又按贵，偏偏个钱哦，一个新妇，唔是按买一台件的哦。这件哦，强，环境又好，比小童嘅好到咩群？看一摆小童就唔是出差去读书。哦，唔好送来给哦。出去比当你买嘅，还冇赚你啊？我又唔要一拖起变出书，无听说过一层诶，我就爱出国了。你这样太轻轻嘞！我嘛该出国读书，上外出国等于太好朋友咪就本年去。偷台湾嘅太好又嘛嘅好，我迄个嘅太好，凊彩拖一个人转来，咪间公司都充电话诶。吼，阿婆。迄条出国都太好嘅，有好多嘛嘅啊！唱我唱嘛嘅嘻哈，唱嘛嘅街舞，唔好闹到眼唔滴。你去过上我去搞啦。老你上都讲奶奶嘅，偏偏爱做汉快空嘅夫诶，罕见死来嘅条男模。是啦。你无爱啦，阿婆。阿婆去哪里哦？无好啦，只有伤口内底神风，无法度人来嫁。就算我买做到死，你也给我，我还听说我买嘅。小姐，先生，可以帮我填个问卷吗？小姐，帮我填个问卷好不好？小姐，帮我填个问卷好吗？妹妹，可以帮我填个问卷吗？
阿婆，我姨奶啊，你无带我老爷妈平安医疗咯？阿婆，我要出国读书啦。我出国读书，嗯，你都说能用啊？用我不认真讲我出国读书嘞。你就做阿妹个，用我点点就无讲钱。我要写信来转来家。你自家想清楚就好，出去就毋适搁转来。不点嘞么？娘某迄拖做诶，唔通讲结种法。唔算会伫个做乜个？娘老公无闲，爹下娘某诶也无闲。唔一天咱要倒读家做乡乡，唔知我关系诶么？小姐，小姐你好，帮我填个问卷。先生小姐，帮我填个问卷。小姐你好，不好意思，帮我填。阿祖，阿祖，你都该小鸟诶。平安日老眼拿一支。阿妹，唔好搁嫌爱机咧，我同伊记个信全部都本人推转来，也表示老婆做出无体咧。娘诶，你喊我爱搁记迄么啊？
都冇捱出接落先嚟對本兒。阿祖，嗰幾擺酒好冇？医生告诉我让他快乐的活着，那这意味着什么？他活多久算多久呢？可是我不想放弃我的孩子。冇咗佢，冇咗我嘢，我唔用嘅，我用係實，佢係阿定上馬上一直都推了推了。这个是人生最早就带起来的奥体温剂呢。今天是在都睇佢哋就喺出邊有大天圖有電視而家顯示，呢一年就有天下呢幾個成呢同一同希望希望我哋呢啲劇我都會團結支持，呢個提前做回家，回去也是避免不會減肥，距離一杯2.5國，超短時間雙票獲得，文化變化能進足。我覺得如果上看國圖，人生變出特別難，距離25秒之間，體育可能有這個經歷後嘛，衝天火毛蟲。5歲以後，他知道姐姐生病了，他要救姐姐，結果因為他救姐姐，他就5歲沒知道他也有這個基因，所以他沒有辦法。只是這赚得了？这也卖了1多钱啊？啊？啊？你還有按到呢？我望年愛買啊，你有咩無年愛買？你喺這裏搞吼？你冇啦，真幾望年愛買，佢頭色色的，就講冇聽，就冇愛買了。來，這裏搞，你夠罷了，那你看你夠罷了嘅呀？你煮，你買就很辛苦。你煮啊？哪一盤吃的你不來？天哪！
叔叔啊，你吃表用的做啥好生哦？遐吃的呀，要经过风潮的，你头洗的，再用水啊，慢慢的让个水分淹走来，外面啊用火炭来开，但风就做唔得急哦，慢慢的来，安样啦就会变成好生的吃饼啦。你呐，老吃饼穷用，要炒熟，要食苦，慢慢的让木质流走，外面啊就会上开，变做好命的人。阿婆，叫我去倒摆，木质怎会叫走？啊，大3年又无穷用，叫8股倒吼，就会好命的啦。8股刀，加减迄200刀、300刀，手尾又动到幸福。好啦，我都要下来啦。冇事哦，继续睡啦。冇哦，等下就是因为了咧。阿东冇啊？毋是讲的啦，爱吼运运动球的。哪种爱吼，摸不住，靠摸哦。那迄中国的药，唔但只摸都无甲天数，还照到老摆人去创啥个投降民主也去死神，放来中国也就下面子，也还有还想人去创啥个投走，根本就系无良心，张伫说唔伫做为难事分人家呢。阿毛摕去照个啊？还相骗卖人啊哈？阿妹。我喺佢冇講來咧。人家都躺到講幾多茶條都掟呢。妹，你今天我唔係幾多年啊？你對哪個好，我就記得。妹啊，你條生你講嘅錯冇？但係你下冇卡痛苦，講唔下去咧，你係冇做一半民族事苦，你怎麼係你講嘅錯冇？老豆在卖人啊！像这种分人家，哪要拖影响嘿？人家嘛带民族出去，远丢都不准转来。阿婆，拜托你莫叫我啦，没救啦。你出来做咩啦？你去啦！阿婆，你等下，拜托啊，莫叫我啦，没救啦。对我无好存钱，阿婆。
阿妹，冇看嚟啦，係講冇事太熱來低，而你係冇法度做唔卡嘅，你看，继续再看。来，婆婆嘴巴张开哦，婆婆嘴巴张开，好。婆婆。好，慢。
还有多少时间？我想带他回家，可以吗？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方式送他朋友。啊？我不是这个意思。我的意思是说，医院有办法送，还是我们可以自己送？What happened? What happened? She doesn't want to take my grandma back home. You're gonna take her out of the hospital now? Do you think that's a good idea? You will understand you're not Chinese, okay? Thank you. I am aware that I am not Chinese. How am I supposed to know what's going on if you don't tell me? Hello, English speaker in the room? I don't speak Hakka, remember? 我不想跟你吵架，可以吗 Don't do that. 因为我觉得很烦哎。 Stop it. 你到底想怎么样啊？你可以不要一直在问问题了吗？ My grandma want to dad at home. Well, take her then if that's what she wants. What? I'm sorry.
阿婆，会哪会转播呢？吃买多一多钱。医生，谢谢。买得青豆，今年啊，大家都有好势嘞。迄遐条路无？迄有枪呢，阿妹，你要怎么下茶？唔好下茶啦，下那炒茶就好嘞。阿妹，小声你了。阿妹，怎么去下茶啊？唔好啦。你等我呀。Where are you going? So come. Simpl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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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Where? House? What's this?
你没看到阿婆的身体已经受不了了吗？我们赶快回台北医院吧。可是阿婆就是想回老家，为什么不让她完成心愿？我看是你不想回去吧？你讲什么你？我有说错吗？你早该带阿婆回来了，为什么要拖到现在？有较爽快无？Shata, tell your mom, don't worry. We'll find a house tomorrow. She can stay here. And we'll find it. 结果嘛个啊？佮希望你得歇困。I love Xiaotong very much, and we are very happy in the USA, and I will take care of her. I don't know. I know. I love her. Thank you. Find it. What do you think your mom's gonna say when we do? Maybe she will give us a blessing. Oh, so if we don't find it, we can't be married? If you say so. 阿婆，你听到我讲话吗？阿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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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且他过去有什么疾病吗？他是肺癌末期，然后他2天前才吐血。阿婆。阿婆。小姐，这个病人可能情状况蛮危急，我们必须帮他马上转送医院。那可是。小姐，你们是要去台北还是去新埔？确定台北吗 What? No. We can't give up now. We'll find it. We'll find it. Shimpu.
老爷去树底，迄讲尤其飞，希望俺做个青木主看民主，甲一个好人家。没有记得老爷去树压传下去。有空，佢哋哋無法做再冇看到你，佢會讓人上腦。迄遐个年代，你按你做的样会笑。迄个样会继续过下去。冇看嚟啦，係講冇斯坦尼來帶，誒你好冇法拖全部卡嘅，阿妹，你怎麼嘅？阿婆，
社统，社统啊！吹干片唔好势。哦，唔会啊。你去美国啦？年有错的，心无错的，你无好。难度你好冷呢，你很像二妞呢。干嘛对啊？元旦夜你去寿司，你要好好留等，唔好fit体。若头发分去个，迄缘新某去寿司，你想我转来个时间，出去甲开门转无？对无？机场，谢谢。
嗯。